前两天逛街的时候发现，已经有好多店面已经开始有圣诞装饰了，才意识到今年的圣诞节又要来了。你知道吗？没有你的每一个圣诞节，我都过得很孤单。去年圣诞节，我和朋友去 KTV 唱一整晚的歌，再在早晨的时候匆匆打车回家。所以今年快要圣诞节的时候，我一个人裹着毯子在家里发呆。这个圣诞节到底该怎么过呢？我不想像歌词里唱的那样，落单的恋人最怕过节，只能独自庆祝，尽量喝醉。我想和你一起开开心心，甜甜蜜蜜。所以这个圣诞节我们可以一起过吗？我们买一棵小小的圣诞树吧，还可以买很多个小礼物，我们一起蹲在地上将它们细心地挂在树枝上。我们还可以买很多彩色的小彩灯，挂在房间里的每一个角落，提前感受圣诞节的温馨。我们还可以一起躺在床上做圣诞节的攻略，我拿着带有圣诞老人的圆珠笔，一笔一画的将计划写在暖黄色的便利贴上。你会不会为我提前做好圣诞主题的美甲呢？在指甲上小心翼翼地沾上雪花，然后伸出双手问我，好看吗？想签吗？而我呢，会提前为你买好你最喜欢的巧克力和水晶球，藏在床边的柜子里。在圣诞节的早上，偷偷放在你的枕边，再亲吻你的额头说，圣诞老人昨晚来过。或者是我用心地为你挑选了一支圣诞主题的口红，满心欢喜地说，送你一支口红，以后每天还我一点。而你无需准备任何的礼物，我问你有没有想去玩的地方，你思考了一会儿告诉我，只要和我一起，我们去哪里都可以。圣诞节那天不知道会不会下雪，如果下雪的话，我们一起去堆雪人好吗？或者我们去吃一顿热热闹闹的火锅，把肉和丸子都一起丢进锅里，吃到鼻尖微微出汗，再大喝口可乐。不然我们去看一场电影吧，整座电影院都是甜甜蜜蜜的情侣，我们坐在最后一排，在电影演到一半的时候，我偷偷亲你。我们还可以买一堆的烟花，去江边一根一根的点燃，你拿一支在空中画圈圈，撒娇让我帮你拍美美的照片。我们还可以一起去超市，你坐在购物车里指挥着我前进，我在后面一边推着你一边抱怨你又胖了，但我还是会给你买你最爱吃的果冻和薯片。回到家之后，我们会挑几首圣诞节的歌曲，一首一首的播放，然后打开所有的彩灯，一起靠在沙发上吃零食聊天，直到第二天醒来你还在我身边，我看着你的时候就像看到全世界。其实上面这些事我也可以和别人一起做，或者我自己一个人也能完成，但心里总觉得，如果不是和你一起做这些，就没有意义。因为我喜欢的不是圣诞节，而是你呀。